皇上。 谁？皇上！你要替我们做主啊！皇上！你要替我们做主啊！皇上！皇上！皇上！杀伤病患，诸般非礼死人。 仔细看脑后顶心、头发内，恐有火烧钉子钉入骨内，其血不出，亦不见痕损，送此洗冤记录。说起来呀，皇上不就是做了一个噩梦吗？可皇上这一做梦啊，这沈大人算是倒了霉了。要说这沈大人和韩大人政见不同啊。 但今日要不是韩大人替沈大人解围，真就不知道该如何收场了。太夫人，您让皇上去东山祭拜那些死去的朝臣，真是妙啊！说的是啊，我与沈大人虽说政见不合，但我们二人之间并无任何私怨。在此危难之际，正好利用皇上去东山祭拜的机会，一。 是团结一下朝臣，二是向天下展示一下圣恩。哎呀，说的有理，参见王爷，参见王爷。韩大人，请留步。殿下，现在去东山祭拜到底什么意思？现在首要的任务是破了阴兵借粮的案子。 让父皇重拾北伐的信心，现在去搞那些祭拜有什么用呢？殿下，您现在是皇上最看重的皇子，也是未来皇位的继承人，您应该知道，团结朝臣有多重要。如今皇上心病难消，朝中众人人人自危，生怕无端受祸。外界已经对皇上有诸多的猜测。 现在皇上带头去东山祭拜，是稳定人心之举呀。可这两个案子不破，问题始终不能解决。您放心吧，案子交给宋慈，又有小女雪烟在一旁协助，我相信，不日就会大败于天下。我们来整合一下线索。小神婆，先说你发现了什么？好，死去的前任户部尚书李岩。 他有个小妾，曾经跟踪过他，去过他闭关的那个密室。我拿到的那株麻草也是他给我的。他还说了什么？李岩死后，他就被李岩的大老婆卖去了青楼，我也是跟他匆匆只见了一面。当事人多，他也不方便多说什么，但是我觉得，他一定还知道些什么。我回去查了典籍，这麻草只有西域有，中原却无法种植。 如果直接服用麻草，会让人产生幻觉，对身体危害极大。
量多甚至出现休克死亡，但如果服用量少，则会让人通体舒服，是一种能麻痹人体的药物。所以说，那五位离奇死亡的大臣，很有可能和麻草有关系。但这麻草在西域也非常珍贵，因为危害大，所以西域诸国都严格管控麻草的使用。如果说这几位死于死亡国度的大臣都是因为长期服用麻草，那他们的麻草是哪来的呢？没错，这么多的麻草究竟是哪来的？也许这一点可以成为找到这个案子的突破口。对了，宋慈，我有个问题不是很明白，如果说死去的柔术少女是从仓库的通风口进入，然后再给粮食撒魔粉的话，这也不成立了。通风口外面是河，仓库外戒备森严，她总不可能驾船过来吧？更何况如果她是泅渡过来的话，魔粉早就在水里面燃烧了，她应该没有办法把魔粉带进仓库。还有一点，通风口离河面几米高，她是怎么上来的？这个问题我已经有眉目了，只不过需要她去证实一下。好的。听说你们昨天晚上遇到刺客了。是遇到了，不过本小姐就一下就把他给吓跑了。沈姐姐，你送给我的那把初尘真的是把宝剑啊。昨天那个人身手也不错，但他看到那把剑就不敢跟我打了。宋大哥，你们昨晚的发现呢？都在桌子上了。一会儿呢，我去余春院找一下李岩那个小妾。子方，哎，你留下来，这些线索就交给你来查，包在我身上。白姑娘，你去各大药店以及黑市调查这草药各种途径的来源。好。哎，小姐。苏大哥，借一会儿说话。目前的情况就是这样。太傅大人听说昨晚宋慈他们办案遇到危险了，但是已经化险为夷了。太傅大人非常欣赏宋慈，认为他未来定能为国效力，成为朝廷栋梁。因此你们办案归办案，保证自己的安全比什么都重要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小姐，临安府尹孙胜孙大人是个好官，刚正不阿，值得信任。虽然你们在办案，但案子毕竟是朝廷的事情，所以你们这边有什么线索得及时和孙大人汇报啊。孙胜见过白姑娘。哦，见过孙大人。本府奉太傅大人之命正在暗中保护你们的安全，所以你们破案的进展也请如实告知本府。小姐，孙大人值得信任，他是太傅大人的心腹。公子瞧着面生不像是京城人士呀。我们是京城人士，只不过第一次。我马上给你们安排姑娘，春花秋月啊出来接客了。哦，不用，我是来找若书姑娘的。真是不巧，若书姑娘正好有客人，要不您再排队等等。好，那你看清楚，这是瑞王的令牌。两位大人，你们不会直接要带我去王府吧？不是我们带你去什么地方，而是需要你带我们去一个地方。我们这趟来是查李大人被杀害的案子的。
这么隐蔽的地方啊？老爷去世前两个月就一直神神秘秘的，他称自己在清修，不许府上任何人跟着他。但我担心老爷，有一次我偷偷的跟着他，就来到了这儿。我之前听白姑娘提起过，她受风捕头的委托，任命调查五位死去的官员，发现也都有自己的密室。嗯，其中两位将密室设于家中，都是死在家里的。最早死的那两位因为属于暴毙，并没有他杀的征兆，所以当时就没太注意。也就是说，一开始没有重视，直到李岩死后才开始彻查此案。据我爹说是这样的。老爷之前状态就已经很差了，那日出门就倒在府门口，没再起来。这幅画应该是李岩自己画上去的。何意见呢？根据我姐后来调查的消息说，崔明喜家里也有一幅这样的画，这北方画的是玄武，南方画的是朱雀，东方画的是青龙，西方画的是白虎。按照你这么说，那中间那幅呢？画的是什么？那个是死亡国度，也叫什么永恒世界的大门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们沈家不是之前奉命调查死亡国度的案子吗？据说在五位死去的大臣家中都发现了这样的画。知道你不早说啊。我认为这条线索并不重要啊。你看，像这种邪教组织蛊惑人心，弄点这神神鬼鬼的图案有什么稀奇的？这幅画无非就是在说，在这个叫死亡国度的组织里面，相信只有集齐了北方的玄武神、南方的朱雀神、东方的青龙神和西方的白虎神，凭借四神之力就可以打开这个什么永恒国度的大门。这种鬼话你也信呐？连你也不信？不是吧，你信啊？你们家不是通灵的吗？我们家通灵又不通神。哎，别说废话了，赶紧看看还有没有什么线索吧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像这种白色的香片很少见啊。哎，别弄了啊，先带回去给白姑娘看看。巨人来了，快跑啊！朝廷马上打回北方，替你爹娘报仇。白姐姐，白姐姐，白姐姐醒了。白姑娘，你终于醒了。我这是怎么了？你没事，你喝了马草的汤汁，产生了幻觉。来，把这个喝了。这马草啊，据说能让人欲仙欲死。啊，但是不是你这样的服用方法，得放在香案上点燃，闻它的味道。你直接捣成汤汁喝了，那怎么受得了啊？幸亏尹姑娘及时赶到，给你催吐，不然再晚一会儿啊，恐怕有危险了。多谢。白姐姐，你这是想不开了吗？她是想试试这马草的后劲。我真的没想到，这马草如此厉害。能让人产生幻觉，好的和不好的都有。所以在西域各国都严格管控马草的流通，这东西用多了身体肯定不行啊。对了，白姑娘，我昨天在山洞里发现了这个，等白姑娘身体好了还希望帮我查一下。好。那这么说，你昨晚的收获还挺大的。这五位大臣已经全部下葬，我没法看他发现什么，没法断定是不是他杀。但如果马草的作用正如白姑娘和我姐说的那样，那就未必了。若是长期沉迷于马草，很有可能是慢性中毒而死。慢性中毒？
没错，只要是对人体有刺激的、产生幻觉的东西，多多少少都带有毒素。若是长期服用，致死也是很正常的。那为什么黄远山风不平、吕成平的他杀，制造成自然死亡，而不是麻草？不是所有人都会沉迷麻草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若是想服用麻草致死，那死亡的时间太过漫长，我估计这凶手是等不及了。之前死去的五位大臣都是主战派，主战派是韩大人为首，所以矛头指向了沈大人。沈大人是主和派的，黄远山、风不平、吕成平他们志向不同。黄远山一直想做学问，所以他不属于任何派系。风不平他只是个捕快，算不上什么派系。吕成平完全不属于任何一方，虽然他是国丈，但他是个商人，无官无职。若是想从尸体上找答案，那太难了。子枫，我让你调查那三个变戏法的遗物，可有什么发现？他们应该是江宁府的人，包裹之中有江宁府特产的织物，江宁府受江南东路经略安抚使管理，而如今的安抚使是站在韩馥这边的。虽然还不知道凶手是谁，但我相信一切已经接近真相了。你们也太危险了，居然遇到了刺客。我呢，送你一样东西。师傅，看着眼熟吧？以后你穿上它，什么样的利器都扎不透。这就是风不平的玄武甲。嘿嘿嘿，北边玄武甲。小六，我想到了。想到什么了？你看，这风不平是死在北边，还穿着玄武甲。在南边呢，是黄先生死的地方。黄先生别名朱雀居士，南朱雀。那接下来是西边，吕成平开的钱庄叫做白虎钱庄，西白虎。那接下来东边可能要出事了。啊，这死亡国度我一开始以为是召唤神兽什么的，原来是利用这些来进行祭奠，这太疯了。小六，这东边可有什么地方、什么人是和青龙有关系的？东边除了皇城还有个太平山，太平山边上有一个青龙道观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这青龙道观可能要出事了。难道这件事真的跟韩大人有关系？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不明白，江南东路经略安抚使陈安国到底是谁的人？到底代表了什么呀？我说的这个案子就是你父亲的案子，阴兵借粮。你想想，那三个变戏法的被杀人灭口，尤其是那个柔术少女是如何将这些魔粉撒在粮仓里的。我记得咱们以前分析过这案子，每一车粮草都起火了，但每车粮草来自天下十三路，那不可能天下十三路的经略安抚使都有问题吧？只有一种可能性，所有的粮草集中在户部仓库之后才被人撒的魔粉。本来这批粮草是八月初九运出去的，然后拖到最后八月初十才运过去，想必这件事情应该是八月初九的事情。问题是这个柔术少女是如何将魔粉带进去的？求渡的话，魔粉遇水就燃烧了呀。还有人有其他问题吗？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为何要选择在八月初九那一天呢？八月初八为什么不动手？那样的话，八月初九就可以正常将粮草运往前线了呀。喂，你到底想说些什么？你不如干脆说给我们大伙听听呗，咱们到底还是不是一个团队了？如何进入仓库的问题，我的确有思考过。那个通风口是少女出来的地方，但并不是进去的地方。那她是如何进入仓库的呢？以我的猜测，在粮车刚出辖地的时候，这姑娘就偷偷潜上了粮车，然后随着粮车进入京城，最后进入仓库。
他将准备好的魔粉分别撒在每一辆粮车的粮槽里，然后再通过那个通风口离开户部仓库，跳入水中求渡离开。这粮食的运输其实是由各路精略安抚使亲自安排，然后再交给亲信去护送。换句话说，如果哪位精略安抚使想将一个人藏进粮车里再偷偷运到仓库里，这是件很容易的事情。可是粮草在运进户部之前，户部官员是需要检验和签收的呀。理论上是的，但运往前线的军粮经常会被克扣盘剥，押送军粮的军官会拿一些银两给户部的官员，很多的时候他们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粮车进入仓库。如果像我说的那样，等粮车出了辖地，这人偷偷上粮车再进入仓库，这理论上是行得通的吧？那你们查到的那个死去的柔术少女是江宁府人士，而江宁府属于江南东路，归陈安国管辖，所以这个陈安国就是私通幕后主使的精略安副使。陈安国是韩大人的学生，难道幕后主使就是韩大人？顺着推自然就会这样，但你们不觉得一切发生太顺利了吗？没错，都太顺，所以我觉得不太对劲。我让小六带着柔术少女的画像去往江宁府调查这个女子，再顺便调查下陈安国这个人。若真是这样，不管这个幕后主使是谁都费尽了心思。不要把凶手想得太简单，要想得聪明一些。月儿，姐，瑞王府差人送来了一份结婚的聘礼，爹这边也给你准备了一份嫁妆，让你过去看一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皇上在祭拜大佛之后还需进千佛殿亲自诵读一部经文，届时祭拜才算全部完成。皇上最近身体欠佳，能免得繁温入节就都免了吧。臣已经尽可能的简化一切礼节了。皇上，这不仅仅是为近期枉死的重臣祈福，更是为我大宋社稷，为皇上自身祈福啊。皇上，嘉王殿下到了。让他过来吧。是。父皇，儿臣接到边关的来信，金国的皇帝驾崩了，又与西夏人发生交战，此乃是上天赐给我大宋绝佳的机会，若此时发兵，便可以长驱直入，还于故都。北伐一事我已经说过了，容后再议。而且前不久因兵借粮一事还没有结果呢，我听说那些冤魂都是战死的将士，兵火连连，冤死的太多了，还要打，朕要休养生息。父皇，金国人未必想休养生息啊，等他们的朝中局势稳定，解决了西夏的问题，很可能兵逢难止。混账，你现在只是储君还没继位呢就想忤逆我吗？皇上，王爷你一来就把皇上气成这样，还不退下，快去太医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。我很好奇一个问题，皇上指婚为什么不是你姐姐而是你呢？因为我爹只有我和我姐姐这两个女儿，姐姐自然是要继承家业的，将来找一个青年才俊入赘沈家，而我呢，就负责维持好跟皇上的关系。沈姑娘，原来你们在这儿呢，害得我一顿好找。白姐姐，有没有看到刚刚小六送过来的聘礼啊？小六这回可真是下了血本了。你羡慕什么呀？你家还缺聘礼吗？哦，对了，沈姐姐，我刚碰到你姐姐了，她问我那把出尘剑是不是你送给我的，我说是啊。糟了，被发现了。玉
韩大人受惊了。殿下，您的剑法真的是越来越高超了。可惜没有机会上战场射翻金人，却在这射一些死物。殿下是否还在为今天觐见皇上的事情而生气啊？如此良机，不想着北上收复故都，却相信那些所谓的鬼神之术。殿下，自古以来，民可以不信鬼神，臣子也可以不信鬼神，但帝王必须要信。帝王之术驾驭天下，有的时候还真得倚仗鬼神。可就因为烧了几车粮食，就不敢向北用兵了吗？但凡举国之兵北伐，最重要的是团结一致，而现在朝中仍会有像沈大人一众的投降派老臣，所以想让皇上下这个北伐的决心真的是太难了。这个沈修灵老东西，我也不知道父皇为什么让他查死亡国度的案子，而且死的几个朝臣都是主战派，要我说他个人的嫌疑是最大的。哎，殿下贵为王储，怎么能说出这种话呢？沈大人再怎么说也是朝中元老啊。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无止境的等下去吗？要等到本王继位之后才能还于我大宋江山，到那个时候就没这么好的机会了。依老臣之见，不出三日，皇上应该会有北伐的决心。请殿下相信老臣，老臣有这个信心。阴兵借粮这个案子，我觉得和韩大人没有关系。其实我也这么觉得，但不能只凭我们的感觉吧。我会这么说，就是因为陈安国是他的学生。那韩大人不是更有嫌疑了吗？你觉得凶手是个什么样的人？聪明。我们查到柔术少女以后，那柔术少女和三个变戏法的立马就被灭了口。这说明了什么？凶手一直在盯着我们。没错。我就说，顺着柔术少女这条线索查下去，确实有些过于顺利了。你记不记得，我们两个去那三个变戏法的人家里的时候，那家是什么样的？我当然记得，凶手杀了他们三个人。那你觉得，为什么杀了他们三个？因为消灭证据吧。你记不记得，我让你去拿行李，行李放在哪？在床上。那凶手躲在哪？也在床上。这凶手既然是去消灭证据的，那这个证据包括那三个活口，还有那三个行李。而凶手偷袭你的时候，躲在放行李的床上，为什么不把行李给拿走呢？你的意思是，这证据是他故意留下来的，故意让我们找到柔术少女那三个人，让我们知道他是江宁府人士，然后顺着线索往下搜，搜到的那就是陈安国。我就说，一查到陈安国，就可以查到韩馥了。这凶手真是聪明啊，一步一步算计我们。难道你的意思是，你知道为什么很多事情我和你在一起的时候不能告诉你了吧？明白了。谁？是我。白姑娘，请进。李大哥，宋大哥。怎么了？你还记得你给我带回来的那包白色香片吗？就是从李岩山洞里找到的那个。记得。这些白色香片主要成分就是麻草。但除了麻草，还有其他12种珍奇药草，都有麻痹人体的效果，其中还包括能够提炼出砒霜的物质。
这白色香片药性强烈，而且燃烧产生的气体都是有毒的，可控制好量是可以让人慢性中毒而死的。姐，不，哎呀，不是，去哪儿啊？这一大早还没睡醒呢，再让我睡会儿。睡什么睡？我有重要的事情。我听说这沈大人在朝中可是显贵，那他认识的人一定都是大官吧？你去托他问问，就问哪家大人府上还想纳妾的。反正我和吕老爷的婚也没结成，是吧？就用你的人情，借沈大人在京城的人脉，再给你姐我找一个如意郎君。嗯，我还没睡醒呢，我再睡会儿。宋大哥，宋姐姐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沈大小姐，早餐吃了吗？沈大小姐，我们吃过了，吃过了。哦，对了，有件事情我想跟你谈谈。姐，好呀。啊，那个大小姐，宫里的李公公来了，就在门外候着呢。好，我马上去迎接。姐姐，李公公来找我爹，等忙完我就去找你。啊，好好好，你先忙。李公公，这李公公来府里做什么呀？皇上出行之前，经常会着人前来问沈大人天气情况。明日皇上要去东山祭拜那些死去的朝臣们，因此特来请沈大人观测明日的天象。沈大人观云的本事，在咱大宋那可是一绝呀。你爹在那干嘛？观云。这云有什么好看的？这通灵之术啊，讲究阴阳五行结合，不同的气候对通灵特别有帮助，所以啊，必须精通天文。观云。哎，你别跑啊，宋慈。你是谁？等你们的人。你已经走投无路了，还不乖乖束手就擒？雨具浮生的一世化身对